Apa kabar para pendengar sekalian? Selamat bertemu dengan saya Farini Anwar dari RTI Radio Taiwan International yang 用流利的印尼话向全世界广播，她是央广印尼语节目的主持人曾秀琴。收听她的节目，总是会有意外的惊喜。juga dikenal dengan Dewi Mazu， 所以我就是找各种各样的比较有台湾比较有特殊的比较特别的介绍给印尼，让他们也是更了解台湾。所以我在节目也是有讲过坐月子啊，还有碰到那个鬼月的时候，我也是讲鬼月。当年曾秀琴会从印尼来到台湾，其实是要圆一个少女时期的梦想。那就是三月里的小雨，淅沥沥沥沥沥，淅沥沥沥下个不停。为了偶像刘文正，曾秀琴不仅立下学中文的目标，她更决定自己要到刘文正的家乡台湾生活。后来我知道是刘文正是台湾人，那个时候我跟我爸爸妈妈说，我可不可以到台湾学中文？可是我爸爸妈妈当然是觉得啊，你那么小怎么可能，是为了一个偶像，然后你好像是哇一定要追到那个台湾。那所以我1996年那时候啊，我申请来到台湾，那学那个语言中心。偶然一次帮朋友去电台代班，让他进入广播界工作，曾秀琴把握他的发声机会，向印尼人推销台湾之美。因为我常常就是到各个地方就是采访，就是让他们真正的去那边感觉一下。那我在那边用我的眼睛看，然后用我的声音让他们更了解有关台湾的。起初为了追星来台，但曾秀琴已经在这里找到值得他一生努力的梦想，也在不知不觉中成为印尼同乡的偶像。